久。我们坐在超级摇滚区。来，我们在富国岛，今天独享烟火摇滚区第一排。今年是2024年8月30，8月30号，我们赶在暑假的最后一波，我们来富国岛 long stay 度假，就是吃海鲜、按摩，然后耍废。玩饭店，还有看不完的秀，就是这样子，人生就是如此。在累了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擅长。